搭赤膊的男子站在路边，情绪激进失控，不断和员警大小声。员警忙着安抚，要他先闭嘴，回警局再说。但往旁边一看，怎么有辆垃圾车？原来男子偷了垃圾车，在士林区沿路直直撞，撞毁了超过20辆机车。时间往回推，垃圾车停在巷弄内，驾驶座上的男子一下子倒车，一下又往前催油门。开没几秒钟，车子突然熄火，男子还恼怒，死命拍打方向盘。原来这垃圾车是偷来的。更离谱的是，男子疑似酒驾，车尾直接撞进民宅内，车祸现场惨不忍睹，瓦砾堆卡在门口，住户根本没有办法进出，防盗设施也被撞凹。警方调查，30岁的卓姓嫌犯，9号凌晨趁着清洁队在台北市新生北路打扫时，看到垃圾车的钥匙没拔，竟然直接跳上车把车开走，沿路往士林方向开，撞了共21辆汽机车和2户民宅。连公车站牌都遭殃，整个被撞歪，甚至有轿车的车门被削掉了一大半。拦查的当下，卓男并不配合实施酒测，而且意识不清，所以送往医院实施强制的抽血检测。那换算酒测呼气值为已经超出标准。男子被强制抽血检验后，酒测值超过1，依照公共危险和窃盗罪移送。酒后偷垃圾车到处乱撞，实在有够夸张。记者阿公杨麦潘嘉义陈玉璇台北报道。